今天咱们来养殖户家里拿一窝雪纳瑞，这老板这弄那么多玩具，我的天哪！哟，你这已经抱出来了？是的。哎呦，这是几个？3个。这一窝没生多。没有。你抱这边来看看，我都看不见了，还有的。哎呦，这几个家伙这是脸上怎么那么湿啊？高粱。刚吃过。你看小鼻子还挺挺湿润的，你看看，非常漂亮啊，眼睛也挺大。这个老头狗不做美容真是太丑了，感觉跟个小土狗似的啊！这家伙要做完之后啊，就非常漂亮了，给它修个小毛驴的造型，这五倍到位。这一条长得倒挺不错的。现在这个小狗有多大了？这个雪纳瑞啊？做完2次疫苗了。2次疫苗？那现在月份呢？月份有多大？月份2个月了。那这个2个月2次疫苗。那这个成年以后能长到几斤？6、7斤。小体的5、6斤是吧？那它不属于那种小茶杯的那种雪纳瑞，还有一种那种厉害，那种可能咱们这可能比较少一点，大部分都是标准体的。还有一种那个巨型的雪纳瑞，特别的大是吧？还有我看这还有几个哟小挑包金的小柴犬，这几个还挺漂亮的哈。这几个小柴犬现在有多大了？这几个小柴犬3针疫苗做完了。3针疫苗做完了，那这个几个还挺漂亮，挺可以的。像这种挑包金的小柴犬得多少钱？几千块钱吧。几千块钱？1000也是钱，9000也是钱，这得几千一个？最低5000。最低5000。你说这个小挑包金色的小柴犬是吧？长得还挺不错的，小包子脸。不过今天咱们不是来看它的。这家伙身价还不菲的。咱们今天是来看这个小老头的，我能抱一个看看吧？抱这个，我看啊，这条还不错啊，你看这骨架挺粗的，然后这个白色素也可以，就是嘴可能吃东西吃的吧，告的有点脏。你看小尾巴也是结过的，这是标准体的雪纳瑞。像这种雪纳瑞多少钱一个？这个像这个2000多一条。我今天来，我是你就这3个吗？现在？对，所以我就3个。这个雪纳瑞它有纯白色、纯黑色、焦颜色，还有这个黑银色，这是属于黑银啊。这3个要是都给你要完得多少钱？这3个？这个得6000块钱。6000块钱？你是说3条？对，2000一个。对，打包。2000的话，你像这种500，你看全到位的，不算贵，说实话。但是你看这条反的，这条骨架倒挺好的，就是反射反的很一般。你看这一条反的就更一般了，说真心话。你看还有点，对，它随着年龄的增长是确定会这个反射的。有一种啊，还有一种就是小时候给它做手术把耳朵剪了，做成米奇耳的飞耳的那一种可能会更贵一点。就是多了一个手术费，可能小时候。你这能便宜点吗？这3个我这千里迢迢的来了，都给你要完这3条。少不多。你看4000块钱这3个能行吗？啊，4000还不行吗？这个你看这个长得那么丑，脸没反射。不能。这个我看你这家里面养了好多的小狗呀，我听着。专养小体狗。那家里还有什么狗呀？一般？约克夏。还有约克夏。比熊、雪纳瑞，这几个说实话，最漂亮的应该是这个应该是最漂亮的，这个也不错，但这个有点黑。你这样吧，我给你一个狗加100，4300，你看行吗？不能啊！那你这能便宜多少钱呀？最低啊？留你5600。5600，那还是有点高。实话说，我也不少给你，你看这样行吧？咱们交个朋友，拉个主户，对不对？这3个小狗。就按最高价吧，市场最高价给你5000块钱，要能行的话，我就给你抱走了。你以后你这有这个小柴犬，我也可以帮你找有缘人，你看行不行？5000块钱，你看这个长得丑一点，这2个还不错，要能行的话，我就给你带走了，行吧？行吧，好吧，因为这是我是自己家养的，我就多的少的都没。也无所谓，打过针了是吧？现在疫苗本啥的都有是吧？有。那行，那你拿手机吧，我给你转一下账。这几个小狗我就给安排走了，雪纳瑞。